好，所以我们继续看这边呢哈，第一题49倍的 x 减 y 的平方。好，先讲一个观念，你知道49倍的 x 减 y 的平方，它相当于什么？谁的平方啊？不是49倍哦，它是7倍的 x 减掉 7y 的平方。OK， 好，这一题老师给你两种讲法。第一个，如果今天49要进去跟他们当朋友，那49就要先变成7的平方，平方跟平方拉出去之后，乘起来是它。OK， 直接这样记是最快的。那如果真的要慢慢写给你看呢，是这样，49是7的平，然后这个叫做 x 减 y 的平，那都有平方，拉出来就叫做 7x 减掉 7y。OK 吗？好，这是我要讲的地方。那第二个方式，你说老师，我就把它当成49倍的a 平啊，49倍的 a 平方不就是7乘 a 的括号平方吗？也是啊。好，所以今天的这两种方法你都要看得懂啊。当然在考的时候你就直接算下去就好了哈。来，所以第一题49进去是7倍，所以 7x 减 7y 的平方加上42倍的 x 减 y 加9，那它不就也叫做 a 加 b 的括号平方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边叫做加3的平方。好，你说老师我看不太懂我觉得有点乱好，那我们就换一下它叫做49倍的 a 平加上42倍的 a 加 9a，49倍 a 平不就叫做 7a， 老爸是他，老妈是3，你检查一下中间有没有2爸妈？有啊，所以它就是一个家庭啊，对不对？就回来也可以啦看你自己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第二个部分。哎呀，对不起，这里我都少了平方这里都少了平方，所以这个就把它变成9倍的 a 平方。好，这个叫做 a 所以你这里写令 x 加 y 等于 a， 所以 9a 平方减掉12倍的 a 加上4，所以它就等于 3a 减2的平方。好当然不能写这样，你还要再把 x 加 y 放进去，它就叫做 3x 加 3y 减2的平方。好，这个叫做第二题。然后把刚刚的东西观念用掉了反正已经用了2题了。再来第三个又乱了，很乱所以我就是令什么 2x 减 3y 叫做大 A， 8y 减 5x 叫做 B， 所以我的题目本身就会变成了 a 平方加上10倍的 ab 加上25倍的 b 平方，所以它就等于 a 加上 5b， 老爸老妈中间小孩2倍。好，没问题。那我们就直接写答案了A 是多少？ 2x 减 y， 所以就等于 2x 减 3y 拍谁加上5倍，5倍进来叫58 40个 y， 再减掉25个 x， OK， 这样子的平方，所以就等于负 23x 加上37倍的 y 括号的平方。结束。OK， 这个都是乘法公式的因式分解，有点多，有点啰嗦，可是观念很简单